是不是要叫我是林林？我是林，欢迎到林，哎，不对，林颖生日去。好，今天我们要开妹妹生日礼物，来，要先开哪一个？好，这个是阿松的爸爸妈妈，是家人。叫什么名字？阿松爸爸叫什么名字？松爸松妈好了。他老爸叫做肉松。阿松啊，他老爸叫肉松，妈妈叫什么？松露。轻松啊，好，妈妈最轻松了，好，可以。轻松和肉松，我觉得肉松比较好笑。肉松，吃肉松。好不到了，来，他们再来换这个，帅我加强。你看我来拿什么？我要抢东西，这是我的啦，床是我的。接下来就要打开喽。你看，水杯已经就位。这个打开，打开，打开，好酷哦！拿出来，好，给我。这是什么？哦，这是婴儿床。哇！哇！放他们，放那个房间。然后这是他们的小盒子，大概就是他们的婴儿床、棉被，还有床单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一组多少钱 ？OK， 我都照他们的颜色。好，买。好，然后黄色，黄色要叠在咪咪那里。还有这个，这个是红色那个。然后就是黄色的棉被，因为我把脸盖住了。那就是红色的棉被，你乖乖乖，不要激动哦。这个是蓝色的床垫，这是蓝色的棉被。OK， 再来是楼梯。他们的那个快点，没有，他们有猪猪，他们的猪猪是线索。你看，你看，没被飞起来，不能趴着好了。这个楼梯，楼梯，这里楼梯放置，然后这里楼梯。噔噔噔噔噔，这是婴儿床。婴儿床，我们来放到楼上好。嚯，请不要再密集的。那最上面那个起床会不会撞到天花板？乖乖，哇！完了，重头戏，重头戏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他要站在门口多久？你看，我们在聊帅我家小朋友。来，叮叮，这是冰箱放冰块。不是的，它只是有冰块盒而已。我要一口气念出来。好，这个它有。钢琴还有乐谱和钢琴椅，然后还有书桌柜子和书桌椅，然后还有地球仪、书包，还有手帕和月日历和色铅笔两个，和书本两个，和那个笔筒和削铅笔机，然后有接下来有柠檬、香菇、番茄、胡萝卜、高丽菜、小黄瓜，然后冷冻食品和冰块的箱子和甜点和冰淇淋，两个汽水，然后还有牛奶和冰，还有蔬果盒，还有冰箱本身和一只兔妈妈，然后还有日历、电话台、电话，
电话帐两个和用纸三个，还有立那个。没开箱了吗？好。然后首先由猫咪来介绍，这个是它的小书包。哎，兔子姐姐，来书包。随便找一只书包，这里书包放这个。呀，要继续他们的书包给来了。把它拆掉就好了，三个拆掉。妈呀！没架。好恐怖哦！天真无邪的样子。叮铃不铃。哇，它的格子还可以拿起来，你看，仔细看，它格子可以拿起来，对不对？先拿钢琴出来。钢琴。它好像。它这可爱呢，先把钢琴搬起来。会有钢琴哦，来，妈妈来点钢琴。钢琴呢？叠这个。猫咪想用猫咪从来都没哦，姐姐都没碰过任何一个家具。那你就碰那个家具啊，那个家具啊。来 ，Oh my God， 等什么？来，先把兔妈妈拿出来。太美了。是奥，是奥，是奥。是奥，是奥，是奥。哈哈哈哈哈！它也要跟松松妈妈、预备备跟松松爸爸一样。鸡兔妈妈，妈妈，乖乖哟，我今天要去那里住，好不好？那、这个嘞，这个柜子要放哪？放旁边。这个柜子放这个。妈妈，一只兔姐姐。哎呀，我的书包带反了。OK， 兔姐姐。这是书桌，它的柜子还可以拿起来。可是爸爸也好想要一个、哦、可是这个没办法拿起来，这个只能开关了。哦哟，而且还可以放东西耶。做的这么精致，妈妈这一套要多少钱呢、啊？这个绝对可以放。800多块了。你看，真的有东西可以放，这个铅笔可以放，你的小猴哥不能放。来，兔姐姐回来，上学回来要先坐在椅子上，先休息一下。我回来了，今天考试考100分。然后再来呢，我们要看的是他的电话。这个电话很特别，他的电话可以拿起来，而且也可以打开。然后你看，在厨房工作还可以接电话，真太远了啦，我把它折断。然后他格子，你看他的电话摔坏，他的格子也可以开。你们没装手哦，装蟑螂。哔哔哔哔，喂。什么？喂，什么？哎，干嘛？挂掉。挂掉了。再来是我们的很尊重的主角，很尊重的主角。噔噔，我也来一起帮忙吧。噔噔，哔哩哔哩哔哩。喂，请问是谁？朋友啊，那个我今天晚上就去。好，拜拜。哎，喂，他的冰箱每个都可以打开。还有冰箱哎、欸，你看，书桌要超级漂亮。你看，他还有放冰块的，蔬果的，放菜的，对不对？里面这个好像是放冷冻的那个冷冻最上面冷冻食品哦，冷冻这个冰块是最上面的。冰块是最下面这个，最下面就是放蔬果，上面是冷冻库，下面是蔬果。关这里，然后再关这里。你没有，都没有碰过。来，你碰过啊？我手夹着。我们家是有多穷啊，连一个食物都没有。这是什么？这个电池电压不够。这是什么？那个是，哎呦，我也不知道。爸爸，那是什么？我看了。
黑完了。它后面没有什么啊？啊，这是豆腐啦，乳酪。这个是乳酪。嗯，因为有蛋糕嘛，乳酪合理。你那个纸给我看。然后这层是吐司，这是那种蛋糕，有没有？哦，它有。哦，这个是那个盒子啦，它等一下要贴贴纸。嗯，我们的冰箱出场，先放这里的。这里的应该不行放，先来放这里的，这里的这个边边要放水。Oh my god！ 好，这个是吐司的奶油啊，这个可以放。好嘞，妹妹，牛奶和冰淇淋都给我，牛奶和冰淇淋都舍不得给你，我要贴贴纸。兔姐姐。它在这里，它把这个打开，叫它买。妈妈说要买一些冰块回来，去爱买买冰块回来。它都只是点点而已。对，这是妈妈的乐谱，妈妈的月亮。然后这样，它就是这一个书本，然后翻开一页，再页，就走这几页。这是他们的课本，地球仪。你这还可以转，我猜对，可以转。这个是放在桌子上的，是放在顶端的，对不对？这点字哎，放在顶端的。他研究那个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的总家具。好，看片记得订阅我，每天晚上六点多出现影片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然后他们不能躺在路边，好像挂掉一样。你知道？书包挂掉了。你要。